今天跟大家聊的这个话题啊，就是我们取国生肌肌腱这个东西取完之后还能不能再长出来啊？因为很多这个手术，比方说我们做这个髌骨内侧支带重建的，做前交叉韧带重建的啊，都是需要取这个国生肌肌腱的。那么很多人就觉得我取了之后我心里特别别扭，我这少了一根肌腱，我后面运动怎么办呀？啊，这个实际上不用太多的担心，因为第一点，它这个肌腱的功能相对来说不是特别的重要啊，所以你做一些动作的时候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影响。第二点，它在早期的时候它会形成一些瘢痕愈合，这些瘢痕愈合呢后期是同样可以取代之前我们肌腱的这个功能的。所以有很多人，比方说你一年两年之后再去拍核磁，里面能长出一些类似之前肌腱的那些信号的啊，所以说它的功能是不会受太大影响的。当然你后期也需要进行一些抗阻屈膝的一些力量练习，来保证你取完肌腱之后它这个肌肉的功能。